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。长老简介：能学长老号元慈，嘉义县东石乡人，16岁时出家，民国44年受比丘戒，民国45年入福岩精舍清净应顺导师6年，民国53年任南普陀佛学院以及慈明佛学院主任兼教授，毕业于香港门人大学文史系、珠海大学文史研究所。人称现代化僧的能学长老，为人慈悲，佛学素养深厚，40多年来一直在艰困的环境下默默从事翻印白话佛经的书圣工作，近年来办理佛学自修班，并且成立育幼院，收养孤苦无依的儿童沙弥，现任高雄县阿莲乡新超峰寺住持以及白话佛经杂志社发行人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！我是高雄市阿莲区新昌寺的主持明学。我平时拢将佛经甲翻译白话较无闲，而且经费也有限，所以所讲无真济。各位若是有啥问题，会使敲电话来问我。咱今继续来讲这《楞严经》，《楞严经》第13集。这经文怎么说？佛告阿难，你我同去情经天伦，当初发心以我法中见何性相，顿舍世间心中恩爱。不得的，告诉阿难尊者安尼讲啊，伊咧问阿难尊者讲，你含我吼是堂兄弟啦啊，就咱普通讲结拜兄弟啊，就对了。当相共一个祖先，会使讲血统、气脉呢，是相共。啊，亲情，就像亲兄弟安尼哈，有一款天伦的关系。我问你嘞，当初你发起要出家修行？的心啊，是伫我的佛法中有见看到什么殊胜的相状啊？我顿时甲舍弃世间的爸母兄弟姊妹，夫妻亲重的亲情呢？以来出家了啊！佛的父亲哦，这净饭王了。阿难的父亲哦，这白饭王是兄弟啊。所以，别看侬就是富的积富的对阿积啊，所以阿兰他们提婆达多
是同兄弟啊，是别犯王的囝。啊，可是两个吼、哦、做法完全不同。阿兰是真对父亲尊敬拥护，啊，迄、那个提婆达多是有野心，佮伊要，伊也想要做佛啦，啊，就含佛唱反调，处处要害佛，要含佛拼输赢，对啦，哎、欸，甚至吼、哦、要害佛啦，有一摆。我经过一个山脚呢，提婆达多呢，就伫迄个山顶间捻一个石头，落来要甲对付到死啦。我刚才佛法神甲石头杀在边啊，干那迄个细粒石去撞到佛的镜头啊，小可流血，干那安尼了，啊出乎神会，提婆达多就。对，当下对由阿比地家去受苦，阿比地家就是最相当的，哎，杀死家己的爸母啦，杀死阿罗汉，啊，害佛出血啦，伤到佛出血，拢会对阿比地家杀圣人啊，拢阿比地家相当的罪。经文阁安尼讲，阿难别佛言：我见如来三十二相，性妙殊绝啊，形体容贴，犹如琉璃啊，相住思维，出相非是，欲爱所生啊。可以过，欲去初毒啊，生死交救啊，拢遐杂乱，不能发生性情妙明。至今公子，是以阿勇将佛剃了啊。头前我问阿兰尊者讲，你是看到，我，佛法中有啥物殊胜的，相状啊，到，想要来发心出家啦。阿兰尊者就讲啦，讲，我就是看到佛，三十二相加庄严，真殊胜，绝妙。就是讲，毋是世间有诶，啊，即形体清净吼，容贴啊，敢像琉璃安尼，遮清气透明。家己定安尼想讲，就是讲，我即个三十二相啊，一定毋是像咱凡夫是男女爱欲所生出来。为啥物呢？因世俗。古今无遐男女交媾呢，迄是真臭真污秽啊！啊，杂乱啊，无可能生出遮尼清净美妙，即个清净的物体啦啊！而且佫有紫金光珠，紫金光珠就是讲后会发金光啊。所以，他仰望要见佛来出家。这个，所以这个三十二相，不是咱一般凡夫，世俗淫欲所产生出来的。所以，是内心有修这个戒定慧了，所结。万德庄严啦，就是讲佛吼，无始劫以来修遮济福德，
广度众生救苦救难哦，迄个是修福德，修足济福德所感应出来果报，果报上。所谓三十二相哦，就是所有的佛拢有三十二相，就是讲三十二相随相啦，能讲相好光明无定论，相好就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。三十二相第一呢，就是这个脚底吼，脚下平满相，或者脚底吼，食饭食，无像咱咧关关格格啦，啊，食饭食碗碗。第二个做千福轮相，或者脚底吼，你有当看到佛增佛，迄、那个五佛吼，脚底有迄、那个。一个像法轮安尼，啊，迄、那个千福福就是迄、那个像脚踏车迄边啊，一支一支迄个做福，有几千支千福轮，千福轮上哈、啊，所以咱有当迄、那个像缅甸泰国迄那种五福啊，五福就是福涅槃上道哩。你甲看，脚底拢有像一个法轮安尼，哎，千福轮就是安尼，几千支啊，哈。第三吼，镜头啊，千灯上，或者镜头啊，加灯啦，哈。加右手加动，第四吼，手脚软上，或者脚手吼，拢安软绵绵哈，拢加柔软了啊。第五，手脚指望慢上。这个茫茫的，啥叫茫茫的？就是这个镜头眼镜头中间哦，里啊有小念，就像迄、那个，这个鸭啊是迄、那个鸡啊，迄镜头吼，拢各有小念迄个呢哈，遐做茫茫相啊。第六，祝福跟晚上，那个福呢，就是靠道啦。所以咱这常讲吉靠福相，靠福就是靠道，都含靠道安尼哈。啊，都靠福，靠福相。迄脚道圆满上，第七六王随上，六王随上就是迄脚筋脚起来遐，就像迄落个脚呢哈。第八手骨擦上。两只手遮长啦，放落吼，手放落吼，过迄个脚头乌啦，擦的是脚头乌。咱普通人两只手无遐到脚头乌遐长啊，可能伊超过脚头乌。第九，马藏音像，
妈庄阴上就是讲，查甫咧放着这个生殖器呢，咱普通凡夫是拢吐嘴外口了啊，但是妇的这个放着呢，是收伫内底像迄个尾啦，尾啊收伫腹肚内啊。啊，这妈庄阴嘛，啊，第十，神功当金顶上，身体吼、哦，肩胛头遮宽，啊，搁遮悬，一般讲分。有长六金身啦、啊，迄、那个佛的身是遮悬，啊，但是咱想讲，我长六到遐遐真正遐悬，可能古代的寸尺吼，较无像即马，较大古代的一尺无即马一尺遐长啦，所以佛比别人较悬是有影啦，哈啊，但是毋是像咱即马尺讲长六啦。第十一，魔化油酸上，我的头毛和身躯的毛哦，拢腰旋了，加得啊重了哈，腰旋哈，大家毛拢加得啊重了哈，到那即马有诶 Q 毛啊，就对了，啊伊拢加为右边了。所以咱做迄个佛的头壳顶吼，拢一粒粒啊，一粒粒啊，就是表示迄个药旋。第十二，一孔阴毛上，就是讲每一个门根孔一支毛啦，哎，迄上哈。第十三，新金色上。佛的身呢，黄金色啦。所有的佛拢佛身拢黄金色，所以咱讲黄金啦。真可能佛完啦，啊，色彩做较俗的，像咱黄种的啦，黄皮肤种的人，啊，发光吼都变黄金色。第十四，完工一相上。一闪就是安尼，手很开哦，安尼抓着一闪，光佛哦，身躯会发一闪的光啦。咱讲佛放光啦，啊。第十五，身躯吼，细软细骨上只软骨啦。第十六，七处满上，七处就是两只脚、两只手。啊，两个肩胛头含这个颔棍，拢食完完。第十七，这翼啦，翼就是过硬钢，平原上，唔是塌只深啦。第十八，顶面身吼，四肢上就像迄狮仔，安尼，肩胛头宽啊，佫高啦，像狮仔的身躯。第十九，身伫大人上，徛起来直直啦，哈。就像那翘翘啊，一个二站，两脉平原上，两肩啊，肩胛头平原哈。二一四十起上，满四十起啦。二十二，喙齿真侪真歹袂像咱有芳啊。二十三。哎，喙齿食白啦，白甲伤细啦。二十四，两个喙皮吼，两颊就是喙皮啦，食弯弯。二十五，嘴拢有会不旁边袂臭嘴啦吼，没有口臭就对啦。第二十六，讲长舌上，或者指甲长，食长搁食宽，
所以呢，阿弥陀佛讲出光中色，就是讲话迄支传出来，当够厉害。二十二千，声如梵王上，声遮明，遮大声，遮亮，就像咱像安尼用宽气安尼。所以佛佛的讲经，几千人拢听会清楚。嗯，二十八，迄、那个目睭吼，青金色，堪上。咱咧唱阿弥陀佛讲，堪目定清四大海，堪目就是。青中带一点仔黄安尼哈。第二十九，牛王食门上，伊个目睭门吼是遮长啦哈，像许牛王。二十九，三十呢，头顶玉结上，遮一块红红玉结啊。三十一，脉间白毫上，有一支白毫门个凤光。二十三，胸前是一万二啦，这个三十二相，三十二相啦，哈、啊，所以咱咧唱阿弥陀心经说：上好光明无等分，白毫婉转我思念，堪目定清四大海，迄白毫光，放光啦，哈、啊。我本人离开台湾，我搬到台湾了。看到这个古文的佛经足深，所以法愿拢甲翻译白话，到即摆已经翻译，一百四十一本，每一本翻译好拢应归原本，全台湾逐间大学、逐间佛寺拢寄过来。啊，若是在家居士有随喜作用，都寄好。到即摆全世界大陆、东南亚、美国、法国、英国、澳洲、纽西兰，拢定写批来甲我讨。咱遮若有一点收入，就拢印经送物咧卖，还佫救济救人，佫收几啊高字，用伫两代电视方法办一个佛学自修班，啊，继续不断咧招收一挂南昌、李昌想要出家，培养因将来当为佛教方法立身。咱遮头前店就是镜头一间，内底有一尊三百担的观世音菩萨，迄是清朝台湾第富金公主由南海普陀山请来。真请南海观世音，各地来参拜，拢得到遮大灵感。含我家己嘛得到遮大灵感。八九年前，我和人无过含海，伊家从地方法院到最高法院已经判我死脉无罪，伊要继续甲我上诉。我跪咧求观世音菩萨，啊，甲我斗化解。有一人梦见观世音菩萨来我头壳顶，甲我嗅甘露水。结果无偌久，真正最高法院就将伊。上诉甲驳回，讲你到怎啊提袂出人情物证，无新的证据，袂使阁上诉，到这为止。所以咧，三审定谳，还我清白，这就是观世菩萨甲解救的事实。但愿观世菩萨保庇大家平安，感谢各位，阿弥陀佛。普贤新桥弘誓，供奉南海普陀山三百年观世音菩萨圣像，欢迎十方信众前来朝礼。新桥弘誓数十年来推动译印白话经册九十多本，赠送海内外，另外办有学自修班、修养高丽等，培育未来弘法人才，并且办理慈善事业。因为经费有限，恳请十方大德来扶持。划拨号码：0044858485，户名：新桥弘誓，电话：0728
6312291，6318391。地址：高雄县阿莲乡凤山村95号。感恩能学长老一生慈悲开示，弘扬正法，祈愿长老上品上身，早日趁愿再来，广度众生，利乐有情。汉传慧基金刚法灌顶传法即三归五戒，灌顶传法由福慧寺传承金刚上师主持，体化和尚主法，日期11月13日星期日，报到上午7点50分到8点30分，法会开始上午9点起。报名方式 email irisui30@gmail.com。 法会地点新北市树林区37号，请自备海清曼衣，佩戴口罩，全程免费，欢迎随喜共佛共僧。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举办僧侣善巧助人系列线上课程，报名对象限佛教僧众，每堂限50名，费用由学会供养。报名日期即日起至每堂课前1周额满为止。报名方式网络报名 www.absle.org/TRAINING 斜线。课程内容详见官网，洽询电话02-2747-8687 02-2747-8687。台湾佛教僧伽终身教育学会。